绝对音高 AP 也称为完美音高，是在没有参考音的情况下识别或重新创建特定音符的能力。AP 可以透过语言标记、命名笔记，将笔记与心理图像相关联，或使用感觉运动反应来演示。例如，AP 使用者可以准确地再现他们在乐器上听到的声音，而无需寻找正确的音高。另一方面，相对音高 RP 是识别音符相对于参考音调的音高的能力。绝对音高 AP 是在没有参考音的情况下识别或重新创建特定音符的能力。AP 可以透过语言标记、命名笔记，将笔记与心理图像相关联，或使用感觉运动反应来演示。例如，AP 使用者可以准确地再现他们在乐器上听到的声音，而无需寻找正确的音高。拥有 AP 的一些好处包括，与绝对音高相关的一些挑战包括：一、绝对音高是一种罕见的能力，大约只有1/1000的人拥有这种能力。二、绝对音高需要不断的练习和训练才能维持。三、绝对音高可能很难向没有绝对音高的人解释。四、和没有的人一起玩。五、移调音乐。是的，可以开发绝对音高。有多种方法可用于发展绝对音高，包括听力训练、唱歌和演奏乐器。一、耳朵训练。培养绝对音高最有效的方法之一是透过耳朵训练，这包括聆听一系列音调并识别它们的音高，以及识别它们之间的音程。二、唱歌。唱歌也可以用来发展绝对音高，这包括演唱一系列音调并识别它们的音高，以及识别它们之间的音程。是的，有很多著名的音乐家拥有绝对的音调，其中一些包括：一、史蒂夫·旺德；二、莫扎特；三、贝多芬；四、艾丽西亚·凯斯；五、玛利亚·凯莉；六、迈克·杰克逊；七、艾尔顿·强；八、保罗·麦卡尼；九、约翰·传奇；十、阿黛尔；十一、碧昂斯；十二、泰勒·斯威夫特；十三、贾斯汀·汀布莱克；十四、嘎嘎小姐；十五、安德烈亚·波切利。